明星大 S 去世的消息确实给了我自己很大的触动。新闻里说她是一直有持续的咳嗽和哮喘的问题。近些年来，呼吸系统引发的健康问题真的也是越来越多了。我自己作为一个从业10几年的营养师，今天想和大家聊聊2个很多人不知道，但是却呼吸系统很重要的营养素：维生素 D 和护皮素。维生素 D 呢，它其实不仅仅是和我们的骨骼相关，更和我们的免疫也是息息相关的。有研究显示说，流感重症人体内维生素 D 的水平是比轻症人总体要低很多。而且呢，因为一般流感是在冬季多发，而冬季的户外活动时间也是更少的，会导致体内维生素 D 水平会更低，而感染的风险也会更高，从而出现恶性循环。所以有条件的话，冬季也记得要晒太阳，补维生素 D。至于说护皮素的话，有一些研究证实，它们可以减少呼吸系统疾病对于身体的氧化应激损伤，还可以降低炎症因子，减少组胺释放，舒张支气管平滑肌，改善我们的哮喘、鼻炎和鼻塞的症状。同时，它可以减少病原体在体内的存留和复制。护皮素存在比较多的食物有，像蔬菜类的红洋葱、西兰花、香菜、大蒜；水果类的苹果，尤其是苹果皮；浆果类的蓝莓、蔓越莓等等，以及绿茶里面都有。所以在特殊时期一定要记住多晒晒太阳，试一下凉拌洋葱或者西兰花，吃带皮的苹果，多喝绿茶吧。